我是小谢，今天给大家拍了一个博士的大厦是压坏了的啊。这个耳机你看啊，这个是壳子啊，已经废掉了。这个是我们抖音粉丝的耳机啊。它这个耳机所以说还好，耳机没坏。看啊，这耳机是这个地方压了2个洞，这个地方压了1个，因为它这个地方是电池，所以说坏不了它。这个耳机现在是可以正常使用了啊。这个主板是彻底报废了，所以说这个主板我们也是通过搬板的，把它上面这个芯片取下来，看这个芯片取掉了，找了一个好的耳机盒，给它放上去以后，芯片焊上去以后，你看现在充电也正常，这个蓝色灯也正常。这是一个白色的，我问了粉丝白色可以吧？白色可以。所以说，因为博士的大厦必须要这个3码合一的，你不然是不能配对新手机的，也就是没用过的手机啊。所以说修起来也特别麻烦，你看这些直接断掉了。所以说我们看通过还好，它这个主芯片没有坏掉，所以说直接就把芯片搬过来，搬到这一个好的盒子上面，就成功了。这次也是一种修好，也是算一种意外吧，因为像这种情况你搬不好，就可能出现白灯3个闪，白灯闪就是这3个灯闪，所以说这种修好了也是一种意外，所以大家要小心使用一下。谢谢，求大家点赞关注一下，谢谢。